2023年的全球台湾跟中国的经济挑战哦。那么节目现场跟我们一起来继续观察的是政大的刘德海老师哦。那老师，我们接下来就一起来关心2023年的全球经济展望。我们其实看到，如果以全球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可以想象得到有疫情嘛，有通膨，其实都非常不乐观。大概不同家呢，分别有1.2%、2.2%到2.7%了。那有许许多的挑战。我们台湾的部分呢，有1.9%这样的预测，这是高盛的。日本的话1.3%，南韩1.4%哦。所以老师，我们现在谈谈中国好了。您觉得中国现在各家预测的也是不太一样哦？您怎么样看中国今年哦，它最主要的挑战会是在国内的政治抗疫，还是这个疫情是一个很大的变数？最大的变数是看疫情能不能控制下来。疫情如果控制下来的话，几乎所有的预测的国际机构都认为中国大概经济是在4%到5%之间。啊，甚至还有可能更高的发展，那就看刚刚讲疫情能不能控制下来嘛。疫情是最大的变数，这些所有的国际分析机构都寄情于中国，希望它的下半年能够好起来。所以应该是可以下半年会好起来，因为第一个是气候的关系嘛，因为现在冬天嘛，所以这个传播的速度快了。那再下来就夏天了嘛，夏天情况就会下来，所以大家都是认为下半年会有这个快幅的，甚至有爆发性的这个经济改善。全球的话，疫情同样扮演一个很重要的因素，然后还有就是现在各国通膨真的是涨得太令人，尤其是一般的民众都非常的吃不消，这个状况会有好转吗？这个也是要看，因为最重要其实是俄乌的战争啊，因为俄乌的战争给大家带来的是粮食的危机、能源的危机，再加上原来已经在进行中的全球的这个通货的膨胀啊，合起来这是前所未有的一个状况啊，所以变数非常多。那再下来就是这个 inflation 就是看美国这个Fed 啊，这个能不能够控制住啊，联准会能不能控制住这个通膨。他希望能够降到2%，但是能不能到现在的情况，现在非常严重，而且已经不是美国，而已全球了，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问题。所以大家为什么的寄望是希望到年底啊的这个下半年整个能够有一个那个快速的腾飞，让这一年能改善，但是因为变数太多，所以大家都不�敢预测超过2%到3%都不太可能。是，那我们知道说，像在中国的部分，老师刚刚讲，就4%、5%的成长率，但有一个重点产业，其实大家现在很关心，就是电动车。老师也是这方面的专家哦。现在中国也是做的哦，这个非常的就是很有心在投资这个领域。那不管是南韩啦，或者是甚至于东南亚的印尼哦，这个电动车的发展都是不遗余力。它有没有可能成为一个火车头，来带动一下2023年的一个经济展望？确实这可能性非常大的啊，因为呢中国现在就是主要是放在这个电动车上面，因为正好现在又大家重视了气候变迁的问题，再加上的这个俄乌战争的这个爆发嘛，啊，让能源危机也开始出现了嘛，那大家少用能源的话就是电动车了，所以这个方面来讲的话呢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那将来这个应该是说2023年最夯的产业就是电动车了啊，还有再加上我们的电动车所带来的什么半导体啊，其他的这需求啊都会跟着起来。但是再下来就是那个洁净的这个能源的部分，是 solar panel 啊，这个这些等等啊，所以这些就是应该是2023年大家最希望见到的一个正面的发展。是，那整体来讲的话，就是我们在展望2023的经济的时候，是不是可以说，虽然我们这边讲说似乎不太乐观，但是不是像老师刚刚讲的，其实如果疫情稍缓，乌俄战争有一些曙光，这个和平的曙光，整体来讲还是有谨慎乐观这样的前景，在未来的这一新的一年。是的，就是变数多一点，但是呢，并不代表说就绝对一个是一个负面的结局。好的，我们今天非常谢谢政大刘德海教授呢，来到我们节目现场，为我们一起来展望2023的经济哦。像老师刚刚讲的，变数虽然多，但是还是有一些呢，可以有值得谨慎乐观的地方哦。包括呢，看看现在不管是晶片啦，还是有关于电动车，能不能够成为经济的火车头哦。我们也一起呢，跟您来展望2023未来的经济发展。谢谢刘老师，也谢谢您的关心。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嗨，我是映彤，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站起来。